从确诊到死亡仅仅3个多月。医生警示，这4种咳嗽千万别当感冒。清晨5点的街头，45岁的陈先生又因剧烈咳嗽惊醒，这已是连续第3周夜不成眠。他原以为是换季感冒，直到某次咳出带血丝的痰液，检查竟发现晚期肺癌。医院胸腔科临床观察发现，每年有近万名患者因轻忽咳嗽症状延误就医，其中30%确诊时已达晚期。1. 咳嗽超过3周就是警讯。普通感冒咳嗽通常伴随流鼻水、喉咙痛等症状，且多数在2周内缓解。真正需要警惕的是孤单型咳嗽，没有其他感冒症状却持续存在的前咳。台大医院最新研究显示，持续3周以上的咳嗽，罹患严重疾病风险增加5倍。4大危险咳嗽特征。1. 铁锈色痰液。肺炎链球菌感染典型症状，痰液呈现特殊铁锈色。2. 夜间窒息感，平躺时加剧并伴随呼吸困难，可能是心脏衰竭征兆。3. 金属音前咳，气管受压迫产生的特殊咳嗽声，常见于纵隔腔肿瘤。4. 体重骤减，1个月内无故减轻 5% 体重，60公斤者减轻3公斤。2. 必知的就医时机。根据健保资料库分析，平均延误就医时间达23天，建议出现以下情况立即就诊：咳嗽合并超过 37.8 摄氏度低烧持续3天，吸气时出现香鸣声或胸痛，痰液量突然增加或颜色转深，服用成药1周未见改善。医院建议选择胸腔科或感染科进行专业评估，基层诊所可先进行 X 光筛检。都会区民众可利用24小时胸腔急诊服务，偏乡居民可透过视讯门诊初步评估。3. 日常防护这样做最有效。1. 空污应对，购买 PM2.5 侦测仪，浓度超标时启动空气清净机。通勤族建议佩戴 N95 口罩，机车族可加装 HEPA 鲁网安全帽。2. 喉咙保养，每日饮用1500cc 温盐水比例1:100，适量摄取凤梨酵素与蜂蜜。3. 环境改善，每周清洗冷气炉网，使用除湿机维持 50% 到60%湿度。4. 风险检测，吸烟者每年低剂量电脑断层检查，除湿族群每2年肺功能检测。研究显示，每日进行腹式呼吸训练，吸气4秒，憋4秒，吐6秒，能提升 30% 肺部清除功能。建议搭配快走运动，每周3次，每次30分钟，有效强化呼吸道防御力。咳嗽是人体重要的警示机制，如同身体安装的天然警报器，与其盲目服用止咳药压制症状，更应学会聆听身体讯号。建议台湾民众建立咳嗽日志，记录发作时间、频率与伴随症状，就医时提供医师更完整的判断依据。